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正在走遍全国所有2844个县的十五哥。今天我来到了贵州省遵义市正安县，这是我走遍全国的第46站。从丹寨收费站上高速，我现在正行驶在余安高速上面。这次的目的地是遵义市的正安县，导航显示有320公里左右，需要用时三个多小时，中间还要到服务区补一次电。好啦，出发，经过高寨隧道，经过石桥大桥、阿豪大桥、周西隧道、大中隧道、清水江大桥、鱼洞隧道、川马河大桥、角沙河大桥，到黄平服务区休息一下，棉花冲隧道，通过古阳河大桥。这个牛大厂一碗水是什么鬼呀、下冲隧道。现在到了小什么服务区，这个字念什么，小丝还是小塞呀、这只有一个充电枪吗？只有两只充电枪。这里前面经过的是无锡隧道，刚刚有两个摩托车呼啸而过，现在我追上去看一下，开这么快。花洞隧道还没追上的两个摩托车，我现在开到120公里每小时，还没追到那个摩托车，那两辆摩托车，那两辆摩托车的速度至少在120以上。完蛋了，这个看上去非常衰败的服务区没有充电桩。刚刚上一个服务区那个工作人员误导了我，他说贵州省内所有的服务区都有充电桩，结果我信了他，来到这里居然就没有。哎呦我去，这是这山开的，这是进到了哪里了，开上山了呀。车只剩59公里的电了，我还是在正安服务区补一点点电吧，万一到县里边找不到充电桩就麻烦了，我真的是有点怕了。哇，远处的夕阳，一湾西域。虽然马上就要出高速到正安县城了，但是为了以防万一，还是在高速上这个正安服务区确定有充电桩的地方补一点点电，补100公里电，以防万一。这里充电是1.4一度电。终于到了，磨磨唧唧开了5个多小时，终于开到了正安县，吉他之都，音乐之城。这感觉县城很旺啊，像大城市呀。这城市建设，这高楼大厦，感觉像大城市。
真的是大都市的即视感啊，这个真的是很热闹很繁华。招牌啊，繁华的商业圈啊，今晚住在这儿，这个叫西园酒店。哎呀，好安静啊，有点吓人啊。住的是一楼这一间，还是个中式的啊、哦。床也挺大，这个书桌不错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！昨天晚上太舒服了，这边温度20度左右，不开空调，太爽了。早上起来去吃个早餐。刚刚问了一下，昨天晚上这么大个院子，10几20间房，就住了我一个人。哎呀，独享，这么大的院子啊，怪不得昨天晚上怎么感觉有点害怕呢。这酒店怎么赚钱呢？我想。再看一下这个酒店的外形，仿古的一个建筑，因为它是在一个仿古的街区，一整片都是这些建筑。门口立的这些柱子在建筑学上叫什么？好，我的早餐端上来了，吃个早餐。遵义这边吃饭那是真的辣，我说要一点点辣椒，你看看这辣的呀。这个套房不错。我现在在贵州省遵义市正安县，我现在把车呢放在这个充电站，然后呢就去跑步逛一下县城。这里有一个很大的新能源充电站，好大。这个充电站停车场2小时内免费。现在是中午12点整，我都怀疑自己是不是傻了，磨叽到现在才出来跑步，大太阳晒的。不过好在这边的温度不高，太阳虽然晒，但是温度不是太高，还是可以接受的。走吧，废话不多说了，出发吧。正安客运站旁边高楼林立啊，这一排都是好吃的，好多重庆的饭馆。饮真南路，这个饮真可是本地最有名的一个人物，是汉朝著名的教育家。这条路应该是市场，好多卖这种竹制物品的，竹篓、竹筐，还有这种，好漂亮呀！还有木桶，哇，这菜市场还要下个楼梯啊，是在地下的吗？前边就是菜市场，这个背篓就是这么用的啊。这条商业街树下边好多老人家在乘凉。饮真中路跑了2点几公里，到了县城的边缘了。这座桥上面全是音符，音乐桥。河面上摆着一个大吉他，这就是正安县的标志，这个还是蛮有特色的啊。
青山碧水之间，河流之上飘着一把大吉他，超大的吉他。这座桥叫引针大桥，就是挂满音符的这个桥。桥这边还有一个喷泉，音乐喷泉，不知道晚上会不会表演了。来到了正安吉他文化科普广场，头顶正午十二点多的大太阳，跑到了正安县吉他广场，看一下我背后这个超级大的吉他。这个吉他就是正安县的一个标志，因为现在全世界有一半的吉他都是产自这里，真的是太牛了，难怪到处都有吉他的元素啊。超级大的一个吉他，站在吉他广场中间，向四周望过去都是山，被山包围的一座县城。晚上来这里逛一逛，因为它这个音乐喷泉晚上可能会开，晚上的景色应该非常不错。我还没有查正安县的这个经济数据 GDP 是多少，但是看到它的县城里的这些高楼林立的样子，我觉得应该经济不会太差吧。文化北路，这里是正安一中，现在高考已经结束啊，今天成绩都已经放榜了，多少人会从这个小县城里最好的中学走向大城市，走向全中国。原来这里才是正安县第一中学的正门，今天早上我跑步经过的是小门侧门，我就说嘛，这个县一中怎么那么小的门口，原来这才是正门，这才配得上县里最好的中学呀。不用看就知道这个雕像是胤禛。县中医院，又跑到了芙蓉东路，这条街叫扫把街。扫把在哪儿？没看到呀。狮子山路，这条路不错。狮子山路，这路牌应该换了吧。跑到了迎宾北路，县里最热闹的一条路。经过县政府，下午过来打卡。这县政府建的跟人民大会堂一样感觉。这个小区建的气派呀，正安天下。这楼建的，小区旁边的这种大斜坡，我已经看到了好多这种大斜坡，有一种山城重庆的感觉了。正安高速收费站就在县城主干道的旁边，离县政府也就两三公里。这个一出高速就是县城，县城就建在高速出口的旁边，这真的是太方便了。这条居然是国道352国道，这么窄的国道的。买一个小西瓜，这里的西瓜好贵啊，4块钱一斤。老板说是本地瓜，是本地瓜吗？是的，14.8块。好，跑完了，跑了八公里左右，顶着个大太阳，啊，还拎个西瓜，本地人看见估计都以为这是个傻子，快中暑了。这里是中国淘宝村，最好。看一下这边的路灯上，全部挂的是吉他。这里好干净啊！我还在到处找这个工业园区，然后问了一下路边的大姐，说是这个都已经在园区了。这两边都是生产吉他的厂家，这个叫什么耳乐器？微博吉他，这个叫什么？吉他工厂直营店。哦，这一排这边全是吉他文化产业园。
妈呀，这么多其他品牌，哇，连卫生间都是吉他形状的。这吉他文化馆怎么关门了呢？哎呀，来这里看了个寂寞，这个我也没开门。现在去那个吉大文化风情街逛一逛吧，都是一些工厂生产的工厂，没啥好看的，去风情街看看。我们现在正在走的这条路就叫物本路，物本两个字取自胤禛的物本堂，物本堂呢，这个物本又取自论语，君子物本，本立而道生。现在又来到了他们这里的吉他风情一条街，但是感觉里边也没什么人呢，空空荡荡的，好像也是废弃了。我进去了，一眼望过去啥也没有，车在山边走。这里有个吉他文化城，也没有吉他，这个是卖房子的房地产项目。这个电音派对啊，是个 KTV， 这边好像也没啥东西。吉他广场挺热闹的啊，小朋友们都出来玩了。逛了一圈有点失望啊，没有看到那种一排排都是在卖吉他的那种盛景啊。哦，是我没找对地方呢，还是根本就没有？如果是这里生产全世界一半的吉他，但是连一个这样的产业的展示区都没有的话，那可有点说不。我现在想去小吃街吃个烤羊鱼，哎呀，结果这个兜来兜去找不到停车位。哎呀，好难停车呀，这个城县城啊，正安县怎么这么难停车呢？就是这个小吃街，想进去找个停车位找也找不到，兜了两圈了。哎呦喂，真难呐。这车都停哪儿啊？他们的车都停哪儿啊？这么麻烦的，现在又兜到了真州中路。这个地方好热闹啊，难怪了，应该是县里最旺的商场了，时代天街。这里有肯德基、大润发、华为都有。哦，原来商场上面是个体育馆。哎，把体育馆建在商场上面，哎，这也蛮奇怪的啊。这条是铜都大道，上面也好多人呢。太难了，终于走到了小吃街，找停车位找了半个多小时，又走过来走了半个多小时，终于走到了，但是不知道哪家最好吃呀，不知道哪家好吃啊。好像也人也没有那么多嘛。这小吃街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多人呢。都有什么小吃啊？纸浆排骨。那给我来一份蛋包洋芋啊。要一点点吧。啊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得习惯。走了半天才走到这里来，试一下这个蛋包洋芋啊。这多少钱一份呢？十块。嗯，蛋包洋芋。再吃个凉粉。这就是蛋包洋芋，然后放点这个酱料啊，放到上面去。勺子咬着吃。哎呦妈呀，再来一碗凉粉。
这个蛋包洋芋里边放了鱼腥草，没有吃过的朋友还是慎放啊，我只让放了一点点，但吃起来也有点，这个凉粉很符合我的口味，很好吃。哎，今晚在正安县吃这个小吃啊，感觉不太满意。好吃呢，还算好吃，但是我觉得对不起我停车半个多小时，走路半个多小时，可能是我的期望值太高了，反正不太满意，一般吧。走上台阶就是正安县政府了，哇，像不像人民大会堂？太气派了，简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正在走遍全国所有2844个县的十五哥。今天我来到了贵州省遵义市正安县，这是我走遍全国的第46站，背后就是正安县人民政府，这是我见过的最气派的县政府之一。之前我讲过很多县政府都很气派，但是在他面前，我之前讲的那些县政府啊，气派的县政府都只能算是弟弟，这才是大哥。当我第一次见到这个县政府，他是如此的庄严，如此的气派，如此的雄伟壮观，以至于我这个小老百姓在他面前感觉到非常的渺小，依稀恍惚之间甚至有一种人民大会堂的感觉。像不像？像不像人民大会堂？反正我第一眼看到他的时候就感觉，哇，简直是小版的人民大会堂啊，气质上面非常像。政府门口这个是一个喷泉，应该在节假日的时候会启动。刚刚我停车准备停到这个人民广场的地下停车场，结果不给停，说是内部车辆才可以停。这个是县政府，县政府的南边就是人民广场，上面写着吉他之都，音乐之城。从人民广场环顾四周啊，全是高楼大厦，太发达了这个县。现在是傍晚了，这些儿童的游乐设施都摆了出来。看完县政府，还是要介绍一下正安县。正安县是贵州省遵义市下辖的一个县，位于整个贵州省的东北部，北边紧挨着重庆南川区，东北毗邻道真县、务川县，东南与凤冈县和湄潭县交界，南靠绥阳县，西北与桐梓县接壤。因为地理位置特殊，所以正安县号称黔北门户，是贵州今年重庆的前沿，也是交通要塞。从四川重庆南下，从云南贵州北上，都要经过这里，是渝南黔北经济文化的重要交汇区域。正安县在古代属于夜郎国，唐朝的时候设置真州，这个真是珍贵的真。元朝的时候改为真州，这个真呢是真正的真。明朝的时候改为真安州，意思是真州安宁。后来到了清朝，为了避雍正皇帝胤禛的讳，改真为正，变为正安州，正安的名字就是这么来的。据资料介绍，正安县是中国小说之乡，中国吉他制造之乡，中国野木瓜之乡，中国白茶之乡，中国油桐之乡，中国大泥之乡，中国中药材之乡。也不知道这些称号都是谁评出来的，几乎每个县都有一大堆的称号，具体含金量有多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正安县的吉他生产确实很有名，每年生产销售的吉他超过600万把，占全世界吉他销售的近一半，是吉他界的富士康。正安县的面积是2595平方公里，是广东顺德的3倍，常住人口40万左右，是广东顺德的1/8。2022年 GDP 是143.22亿，在遵义市14个县区中排名第7，相当于是广东顺德的1/30。
正安县曾经是全国扶贫开发重点县，是贵州省16个深度贫困县之一，是遵义市唯一的深度贫困县，2020年才退出贫困县的序列。但是我刚刚去打卡的县政府大楼的雄伟与气派很是让我困惑，一个贫困县的县政府修得丝毫不逊色于广东顺德区的区政府。很多人都知道广东顺德区区政府像是白宫，富丽堂皇，这个我可以理解，毕竟顺德一年的 GDP 有4000多亿。但是一个曾经的深度贫困县的县政府凭什么可以修得这么好呢？实在是搞不明白。正安县最有名的人物当属东汉儒学大师、教育家、西南文化教育的鼻祖胤禛、胤道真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，这句话出自《论语·学而》，意思是君子应该致力于根本，根本如果建立了，那么做人或者做事的原则就有了。汉朝时，正安县人胤禛千里求学，接受儒家思想教育，然后回到家乡创办学堂，取名曰务本堂，把儒家思想传播到西南。所以在正安县打卡，我就选用了这句话，告诫自己也要致力于根本，抓住主要矛盾，千万不要跑偏了。我现在来到了正安县文化路上边的凤仪邮政支局，来给我的明信片盖邮戳。啊，这里好热闹呀。就是这里，凤仪邮政支局啊。帮忙盖这边都行，是吧？都行都行都行啊，两边都可以。哎呀，怎么？要不然在这里给我帮我盖一个。你是不是看到这个吗？帮多一个呗，大老远跑过来。盖空白桌子呗。啊，空白的啊。好嘞。好好好好。OK， 打卡成功，贵州正安。话说这里门口很热闹啊，这个邮局门口啊，好多卖菜的，卖菜都卖到邮局门口了。离开正安县城之前，来这里吃一碗虾子羊肉粉，听说很有名啊。这个米皮是宽一点啊，米粉是细一点，两个都想吃，各放一点。看看价格怎么样？10块钱这么一大碗啊！这胡辣椒面挺吓人的呀！哇，有点辣，刚吃第一口呛到了。香啊！我这碗是粉和米皮拌在一起的，米皮呢就稍微宽一点，有点有韧劲一点。粉呢就滑一点，相对滑一点，都好吃。放点这个干辣椒面，再吃一半蒜，太爽了！吃一半蒜，汤都喝得一干二净。啊，吃完了，这个羊肉粉太好吃了，
昨天晚上真不该去小吃街吃什么小吃，昨天晚上就应该来这里吃一碗，然后呢今天再吃一碗。在正安县啊，还有一件事情很奇怪，正安县有一个地方叫物本堂，是正安县唯一的一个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，但是呢奇怪的是，这个地方在地图上，在百度地图、高德地图上居然都搜不到。看一下啊，我现在搜这个物本堂，啊，它这里显示的苏州遵义跑其他地方去了，啊，上海物本堂根本就没有这个正安县的。后来我也是问了好几个人才问到他在那个一个镇里边，然后告诉了我一个地点，导航去那里才能找到这个物本堂。这么有名的一个地方在地图上居然找不到，你们说这是县宣传部门的失职，还是文旅部门的失职？离开正安县之前来给车洗个澡，美美的前往下一站重庆。这里洗车是25块钱。现在我已经离开了正安县城啊，前往他们这里的这个一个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单位物本堂。因为这个物本堂呢是在去重庆的路上，所以我先去物本堂，然后从游览完物本堂之后呢就直接过去重庆，相当于说是顺路。导航显示到物本堂的距离大概是50多公里，用时1个小时多一点，好像是要走山路啊，不好走啊，还有点害怕呀，感觉这边是大晴天大太阳，哇，这温度立刻就上来了，好热呀，所以赶紧走赶紧走，继续向西边走去避暑。这一路往西啊，只能是越走越凉快呀。现在经过安长镇，安全的安，场地的场，安长镇。走的这条路是243国道，这里的村子都搞得还不错嘛，看看这国道的风景多美呀。
哎呦，刚刚是从这里一路下来，开下来，然后开到这里，从这边一路要开上去，看到没有？要开到一路上山，从这儿一路开上去。在这里进行一个心理建设，建设好了就上去。诸事无挂。这里的河水，这里的风景也是真的好看，下来看一下。哇，小朋友，凉快不凉快？ Hello。 哇，这河好漂亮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水是从这个山下边流出来的，那边里边太奇妙了，踩一下水啊，凉快一下，哇，好凉爽，哇，这里的景色太漂亮了。哦，哇，在这游泳多爽啊。高山绿水啊，天哪，耶，从这个洞这里应该可以游过去，走近看一看，走到这个洞口这里了，前面就是这个洞口，水就从那边山那边流进来的，流过来的。这里是钓什么鱼的呀？这里钓什么鱼的？有鱼吗？白条。还有两位帅哥在这里钓鱼。哦，这里好凉快，没有太阳晒的地方好凉快。这条河能游过去吗？从下面游过去，你们游过吗？看一下，大山下面有条河流过来，我还以为你是来这里搞开发的。不是搞开发的，我来旅游的。我把我们那个路边那个地方把它把这个地方开发一下。好啊，这个地方好啊。把它开发起来。我拍点视频传到网上。对。看到的人多了，他们来这里玩的人多了，不就开发起来了吗？哎，对。这个叫什么洞啊？露天。啊，然后再讲一个故事，再讲一个什么神话传说啊？这个洞是什么？王母娘娘呀，什么都一讲一个神话故事，哎呀，就好多人，然后在下面开个船啊，飘过去，是吧？就有人来了，这个地方好啊。是。这个属于这个地方叫什么？属于什么镇呢？道真县。平泊镇。平泊。啊。道真县平泊镇。啊。顺路。他这里是新宝乡，原来是新宝村，现在是新宝乡、新宝村、新宝村。啊，哦，道真县平泊镇新宝村、新宝村。嗯，对。然后呢，这边哇，这里的风景太美了，哇，可以搞个这个桨板呐、漂流啊、钓鱼啊、游泳啊，哇，都可以，这里太好玩了。可以从这里游过去啊！哎呀呀呀，真的是意外，这个世外桃源一样，这个地方太好玩了。对，就是交通不太方便。交通方便现在？方便是吧？现在这条路是就国道，不，这条路难走，就刚才那条是国道下来的。上面那条就是国道。对啊，就是国道桥，那个是大桥，是国道嘛，对吧？对对对
对对对对，一路走过来都可以，就这里有点吓人，这个上坡有点吓人。这里过去就好走了吧？这个坡上去就好走了吧？哎，差不多。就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是最险的这个坡。这个不行啊！啊？还是那么宽、啊。很险啊、就是，我觉得很陡啊。对对对对对对。但是你们，你是广东人啊？啊。你广东那里肯定没有这么险、啊。对对对，没走过山路，我就觉得很害怕，然后在这下来看一看，观察一下、哦，观察一下这个路况再走。我一个人。啊，我一个人开个车从广东开车过来，哦、准备开去重庆。钓的鱼呢？钓到鱼了吗？今天钓到了吗？钓到鱼了。在哪儿啊？这边。哦，在那里。这里是吧？哦，这个是鱼户，来看一下啊。看一下我们这个大哥钓了几条鱼啊？看看看看大哥的水平咋样？钓鱼水平咋样？这么小的鱼啊！好，有个八条、十条好小的鱼，这个可以炸鱼干吃。你要知道这个鱼，这个鱼我跟你讲，这个鱼干鱼汤啊，是吧？这个鱼就不比那些，这是肯定的，野生的呀，是吧？对，对，纯野生的。啊、嗯，哇，这个地方好啊！你看，从这望过去那边、嗯，那你们都没有从那边游过来过吗？游过，游过吗？啊、嗯，可以游啊。不要，这个潭深得很，深得很是吧？嗯。但是一般的人没有技术的你不敢游是吧？啊，我们那边就玩那个桨板呐，就拿一个桨板，然后从这飘过去，就人在跟上面滑，就躺着桨板上面，像船一样飘过来。哦，我们就是人就游过去是吧？游过去。哇，这个地方用个桨板从这里飘过去，哦、穿过去。原来这个地方这没有石头的时候啊、哦，这个就是一个深潭。哦。那为什么这么多石头呢？上面胸部掉下来的，倒下来了。哎呦，要是没石头，那就更漂亮了。把那个把那块，这整个就是一个潭。对呀、啊，把那个石头清掉。这么大一个潭。哦。哇，那太漂亮了。全世界这样，我看到的，像那个水，啊，那个水是一个大的。一张大腿也是那么大一个哦，你就没有断过，你就像去年天干嘛啊、嗯，去年天干还是那么大一个，还是那么大的水啊、哦，而在这个当中你看哦，正好在水中央，是啊，正好在这当中，正好在水中央一直流啊，今年都不断，嗯，不管是天干啊还是去年那么干法都是一样的啊，那么大一股水，就是涨好么大的水。还是这么点啊、哦，不管是天下多大的雨，还是天干燥，它都是这么啊，一直这么流着，绵延不绝呀、啊。把这些石头全部清掉，把这个弄成一个大坛子，哇，漂亮极了！开发安排，呵呵，各位广东的老板啊，赶紧过来这里开发去啊！哎，对的。把这个地方打造出来，对，打造这个景区。对的，好地方。那到时候参观的人就太多了。那来这里玩的人就多。我现在就是到处全中国，我要去所有的县。现在这里是我的第40多个县，我要把所有的县走一遍。你肯定是有你的道理啊，你不会一个人过来光坐在这里跑一趟。对，就是。那汽车那太浪费了，那要找人。就是看看这个门。你说是不是？你从广东那个地方到这里来，啊，不管你要加多少钱的油，我们不太。我开的是电动车，加电的。我们不太其他的。啊。你不然要加多少钱的油？我电动车，要你看一下，我开的是电动车，加电的，便宜。就是电动车也很便宜。我真的是纯玩儿，大哥说我不是纯玩的，是有目的的。我有啥目的啊？我就是来玩的，真的纯玩，好玩，哪里好玩去哪里。好，行，走了，大哥多钓点鱼啊。休息一下。啊，你这鱼不够吃啊，晚上不够吃一餐。
加把劲儿啊，多钓点鱼。好，好，谢谢你。好好好，拜拜。这里真的不错，大叔建议我来把这里开发一下。老铁们，你们觉得这里怎么样？有没有老板愿意来这里开发的，搞个民宿？啊，太漂亮了。再往下边走也还是很漂亮的河，那边都是整个一片高山河谷，舒服啊，爽啊。哇哇，晕，我的衣服全是那种汗渍，太热了今天。踩着河水回去了。又有人来钓鱼了。能钓到鱼吗？能钓到鱼吗？对呀、啊。旅游博主，刚刚经过这里，觉得这里很漂亮，下来看一下。哦，啊，哪里的？广东过来的。广东过来的。对。旅游博主。对，广东开车过来的。哪里？什么平台呀？抖音。叫什么名字？十五哥走遍中国所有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刚刚在这里我碰到了一位美女，叫小高啊。现在让小高帮我说一句祝福的话。来吧，用你们本地的方言。祝十五哥旅途愉快，一路长虹。也欢迎大家的到真县平木镇来耍。好，来了以后可以找小高玩啊。欢迎大家。刚刚下到河谷里玩了一圈，又认识了几个新朋友。现在心理建设也做好了，准备开车上坡上山，走，冲啊！现场才吓人呢。哦，已经上到了，上到山顶了。这真的是一路上山呐，我的天哪，是我走过最陡的山路。旁边就是山谷，万丈深渊呢。这个耗能啊，平时都是每公里100瓦，刚刚从那个山脚下面、山谷下面开上来，每公里将近500瓦，我的天哪！给大家看看我现在所处的位置啊，哇，这都是深山呐、啊，旁边。刚刚我就是从这个山谷，从这个河谷一路向上爬坡，爬到了这个，我也不知道这到没到顶了。现在反正是你看下去，这边就是山谷了。啊，一路爬一路爬，爬到这里来，不知道上面还有没有。离这个物本堂，离这个物本堂还有10公里，还有10公里这样的路。我的天哪！这是我走过最陡的路啊，最陡的山路啊，啊，太
太吓人了，走吧，这要是晚上走那真的是不得了。看一下远处山脚下面有几户人家，一二三，三户人家住在这里，我的天哪，出入太不方便了。不知道现在海拔多少，我现在有点耳鸣了。哎呀，太难了。道真县平魔镇，平地的平，模具的模。后掉头，好，应该这已经到山顶，接下来就是下坡了。山里的人家，哎呀，这房子建的，后边就是大坡。下坡的时候，这个能耗变成每公里负120瓦了。杜绝计划外生育啊，计划生育呢？还是这已经跟时代隔绝了吗？到了新洲镇，正安县的新洲镇，马上到物本塔。把车停到这个门口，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正安尹道真物本堂。哇塞，这个太不容易了，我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地图上没有这个地方了，因为太难走了。哎呀，太难走了，太难走了，这路从来没有走过这么难走的山路，第一次。哦，这里是尹真的墓啊，汉儒尹公道真先生之墓就在这里。这里就是那个物本堂吗？对，不开门呐？啊，那边有门吗？那边能过去。能进到里边不？那里面应该不行吧？啊？你是在做？做短视频。哦，你账号是什么？账号。嗯。抖音呢？嗯，抖音。15个走遍中国所有县。哦，走遍中国。对。我在走中国所有的县，现在这是第46个。哇。你们是？好棒。关注一下呀。OK。有没有抖音呢？有。嗯。你们是几年级了？八年级是初二，初二刚考完计生。哦，刚那个中哦，考试考完是吧？对。啊、哦。拜拜。那就可以放暑假到处去玩了。暑假只有20多天。啊？不会吧？不是。我们马上9年级就要提前开学。哦，要中考了是吧？对。好，好好学习啊，考到这个广东去。哦，这个是正门的啊。记得关注啊。OK。
我现在来到了物本堂，认识了几位正安四中的学生，是吧？对。朋友啊，来，请你们为我说一句祝福的话，来来来。祝十五个旅途愉快。这是你们本地方言吗？不是。来，用你们的方言哈，用方言。我去把这段掐了。好，等我剪掉，好，重新开始，好，开始。祝十五个。对不起，很难吗？好，这段掐掉，重新开始啊，严肃点啊，来，好，来，好，祝十五个旅途，这有什么好笑的啊？很好笑吗？一切不相信，好，好，来，好，一二三，开始，祝十五个旅途愉快，好，谢谢，祝你们学业进步啊。令人感到遗憾的是，到了这个物本堂以后呢，他只能在外边看，进不去，他没开门，只能在外面缅怀一下先贤了。物本堂位于正安县新洲镇，是东汉著名的儒学者、文学家、教育家和书法家胤禛当年讲学的地方。胤禛是贵州汉文化的传播人，西南汉文化教育的开拓者，数千年来一直受到人们的敬仰。胤禛不甘落后，奋发自强，热爱家乡，回报故土的精神成为了贵州学人的楷模，所以胤禛讲学的物本堂历来受到当局的重视，多次修葺，现在也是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为什么选这么偏僻的地方搞教育呢？可能在古代这个地方确实是一个比较中心的位置，但是发展了2000多年，它这个中心的位置就没落了，其他的地方发展了起来，要不然应该不会选一个这么偏僻的地方来传播知识吧。下次到这些点儿的时候还是要提前打个电话问一声，要不然费这么大老劲儿来这里还看不了，还关着门，那就太划不来了。哎，这棵树长得不错，这次可以说是冒着生命危险呢，来看这个物本堂，结果还锁门，真的是，哎，可能平时也没什么人来这里。哎，我要飞个无人机看一下，飞个无人机上去。